今天的功课是《华严经》叶排百门，讲的还是第二门实际念机门。今天讲到实际念机门的第五小门，无自他者。上一堂功课讲到第九页的不知无他性也，从这里开始。所以要讲这个固执啊，是跟行者所说的固执。所以跟行者所谓的固执，是要告诉他什么叫固执，叫如实审量查查是固执。好了，上次与上一堂课也跟大家讲过了，所以这堂课再跟大家重新再提起这个固执，要如实查查啊，如实审量查查。所以心中要明明白白，那是行者当下心里面清清楚楚自己的方向跟自己心里面的向往跟目标。我所谓的向往不只是只是一种期望而已，那是一个行者念念之间心中已然立出了目标以后，心中那种动力动员，那根本心中的他的内心之中不断的向前驱动的根本，所以那个叫固执。所以在固执无他性中，是完全都是什么？都是在大方广佛华严体上的固执。什么叫做在大方广佛华严体上的固执？就是在你自己根本大觉心体上面你固执的。大觉心体上的固执就是什么？你念念之间在一切之中，你都知道它根本都是大觉性知。你纵然未证大觉性知，但你念念已经已然不惑，所以叫固执。你念念就在现前的种种过去一切众生流浪的一切所知当前，你念念去审查，念念去审量，你都要知道在现前的一切之心之相现前处，你都要重新为自己建立，它其实都是什么大觉一体的现知。大觉一体的现知就是大方广佛华严。你要明白如是大觉一体的现知，觉心现自现他之时，觉心能现自亦能现他，但现他之时觉心亦从来非自非他。因为觉心从来非自非他故，所以觉心现自之时一定是指他才能够立自，觉心现他之时一定是在自你才能够立他。所以指着他处你就一定有知道有自，指到自中你就知道一定有他，似乎在一切感觉之中都是依他所起，但是依他所起处一定有一个什么能觉知的根本清明自性。但是这个能觉知的根本清明，你不能拿依他所起当下，你以为在他所中，在他所对待当前，你再立一个字，你在他所当下再说的字，那是从他说的字，那已经离开了觉体，那已经是从此以后你已经迷失于大觉。所以行者要怎么样回去念念熟悉，念念观想审查，不断在这边查查呢？就是在这一个迷失处，在过去让你念念之间自然就会堕在种种感受于他于自的种种不自在中，现前的一切种种不自在里面，你不必去回避一切不自在，你就在这些不自在中，你能够体会原来都是什么，是大觉必然现现前耳。什么叫大觉必然现前耳？觉心一定能够起成种种觉，觉心起成种种觉的时候，就似乎仿佛依他起成种种缘起，所以在缘起之中自有依他之相，所以在依他之中似乎就有什么，就有一个能缘之种种的根本，好像你能够立的根本就是能缘的根本，缘就是缘起的缘，能缘的根本。所以在这个缘起处，在能缘处，你都能够清楚为什么能够起出如是种种差别，如是种种的作用，因为觉心必然能起出如是作用故，你才能够觉心盎然嘛。觉心在感受之中，感觉之中，你不知道缘起，那什么叫做觉呢？
觉在感觉，能够觉得缘起处，觉性又何曾是过是缘起呢？可是就在何曾是缘起处，你似乎好像就在依他的缘起当前，好像有一个能知道缘起的自体。假如你把这个自体抓成了自，当成了自己根本自性大觉心体的自，那你从此以后从如是自中能妄想分别种种他，从如是他中然后起身如是你以为的种种自，但自也没有一个自相，因为全起成之处，全起之处全然是他，他也没有一个相，全他之处全然就是感觉到有一个自体能了知他，从此以后心性冒乱，你就变成了根本凡夫。什么叫心性冒乱？本来就是觉心的根本一性，可是心必定能够成就种种性啊，所以就在这个如此当前，你能够成就之处，你却不能够认得，不能够直下去担当你根本性体的本来面目、本来道理，你无法如实审查，你从此以后就随冒乱。那种冒乱冒到什么程度？那种冒乱，它就冒到如是虚妄。如是可怜，为什么讲可怜虚妄？根本从来不动，就你觉得乱，那个觉心都不是乱。觉心可以觉乱，觉心可以觉不乱。觉心在你分别乱与不乱时，觉心从来也不是乱与不乱。可是你不只要不认识觉，你就长寿如是乱与不乱，浑然流转。所以相当于要如何在种种分别之时，你能够从此以后不受流转，不受流转不是眼前的种种感受以后你在这边咬着牙跺着脚捶胸，我再也不需不甘心随它流转，那这都叫做外道，这都不是修行的根本。那是在乱与不乱过去让你种种起身种种乱象现前处，你要完全去体会能现如是乱处，不过就是大觉根本面目耳，就好像镜子一定能够见出万色的种种变化庄严，在变化的如始喧腾当前，你都知道它根本就是镜体从来不变一性的担当而已。没有如始变化的喧腾，哪有镜体一性的镜性的当前？镜性当前处就是一切万法喧腾处。觉心现前处就是你过去觉得乱与不乱的一切种种感受呈现时，所以他根本不会去避开过去的种种念头之中的种种变化，不会回避。但是讲到大乘佛法之中讲到最最深密的苦恨就在这不能回避处，你却能够证得非一切凡夫之所能体会的本来面目。那是本来面目。为什么叫本来面目？过去讲的本来面目，大家可能在这个上面有很多地方自己 还不太能够搞得清楚。本来面目就是告诉你，面者是什么意思？面者就是表也。目呢，目者现见就是目，能够现前做起身种种之见就是目。什么叫本来面目？本来面目就是所有的一切万法都是大觉心体必定如是能表、如是能够现前的根本觉心面目。可是就在大觉心体能现如是大觉根本觉心面目时，你却堕在了种种差别以为的面目所在处，那就是凡夫，那你就是根本凡夫。
是我，是我，是阿。Oh,